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苗苗妈妈。这是我女儿，捏的橡皮泥。然后女儿捏橡皮泥，从上幼儿园开始，几乎没有人指导她，也没有人特别的去教她，我完全是凭自己的一个天赋和兴趣爱好拍的，自己在捏。这是一条长颈龙。我们也看得出哈，龙的特征，长长的尾巴，长长的脖子，捏得非常到位。这是一个梅花鹿，梅花鹿上面的斑点和梅花鹿的长长的脖子，一个小小的尾巴，还有4条腿儿，捏得都非常好。不举家我们看到，好，长颈鹿的头捏的也非常好，然后大小比例关系，腿、身体、头3段式做的还是非常好。这是一个长颈鹿，梅花鹿，好像是梅花鹿哈。然后因为橡皮泥干了，好像头都有点断了，但梅花鹿的形态还在那儿。好，这是一个愤怒的小鸟。这是愤怒小鸟，3个愤怒小鸟之一，大大的嘴巴，圆圆的眼睛，我们拿起来看吧，好像是立不起来的。好，这样看形态还是非常逼真啊。大家看，好，大大的眼睛。这是他自己创作的独角兽。独角兽，一个很明显的特征就是额头上、头顶上有一个角，然后他用了粉色的颜色，然后脊背上用了各种不同的，有3种颜色来把背上的这种皮肤的凹凸不平的肌理把它表达了出来。然后这个独角兽还有2只翅膀，这是创作想象出来的一种动物。我们看一下，转过来以后，看得到眼睛，眼睛的眼球和眼黑都用了不同颜色的橡皮泥来表达，形态感觉也非常好。好，这是一个小山羊，小山羊的形态。平时我感觉是他能想到的或者看到过的形象，他都把它可以捏出来。我们看一下，挺好的这个形象。好，这是不同形态的恐龙，他好像对于龙特别感兴趣，然后捏了好几种不同形态的龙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而且都用的纯色的橡皮泥捏的龙。好，这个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去看下一只龙。对，这是2只不同的龙，形态不同然后都用的纯色的橡皮泥来捏的。好，我们接着看下面，这是一只蝴蝶。对，蝴蝶。然后这是《植物大战僵尸》里面的豌豆，捏了比较多的形态。这是一个那个鸭嘴兽，这是一个鸭嘴兽，对，鸭嘴兽的形态也刻画的非常好。然后这还有一只大象，这是一只大象。看到它大大的眼睛。家里有女儿捏了很多很多的橡皮泥，这只是其中一部分，展示给大家看。从下一集开始呢，我就让女儿带着大家一起捏橡皮泥，好不好？感兴趣的话就继续关注吧。谢谢大家，再见。